可以把香港的一个路程，用一个圈，他们每一个月都有1000多块钱，我们叫做水果金，就是水果。但是其他呢，如果你没有低收入的话呢，你需要政府补贴，这就是政府了。但是如果其他的，你还能有自立的话，那你就是要自己付钱了。香港人为什么这么勤奋？就是因为他们手停口就停了。 好了，我们要做到的就是要把，就是我们怎么要把那个服务质量和灵魂，那要结合在一起。其实老年人我们也需要大家沟通了解，最重要一个重点的就是心态的管理。我们要有端正的心态，让他们不觉得孤独，让他们永远充满正能量。 让他们有好心情。好了，本来呢我还有2个视频的，但我只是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我想问大家，最伟大的爱。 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很多人觉得我付出给人家就是最伟大的爱，都不对。最伟大的爱，最根本的，你要帮助别人，首先要懂得爱你自己。很多人啊，在微信里面，在很多可以现在接触的那个宣传里面都看得到，很多人愿意吃。 愿意玩，愿意买东西，但是对自己的身体都管不到，这个很重要。因为我们将来有机会要帮助别人的时候，帮助老年人的时候，我们都必须要把自己的身体管理好，要把自己的知识学好，你才能有足够的能力去帮助别人。所以香港另外一个给大家借鉴教育的就是。 我们有一个在培训中心，就是当我们很多人小朋友上学，父母要之前要陪读嘛，在家里要不要请工人自己来代管？然后当他们上学之后，他们怎么办？他们工作没有了，没有固定的工作，怎么样呢？所以现在政府呢，已经在12年前开始有一个在培训工作，让很多当爸妈、爸爸的，他们可以重新学习。 拿了一个证啊，可能是关爱的、护老的、家务的，或者是一般的文职工作等等，让他们重新投入社会。所以，最伟大的爱就是首先要会爱自己，让自己不断的增值、不断的成长、不断的帮到别人。 大家累不累呀？刚才我说到最伟大的爱，爱知己，但是最好的有爱就在身旁，你们知道吗？可能大家知道，但是不敢去做。为什么？做了这么久，整天了，连旁边那个朋友叫什么名字，你们都不认识。现在我让大家跟你旁边的人、旁边的朋友握握手，你讲一声你好。 这也就是爱的传播，可以做到吗？没有。我有2个视频的，但是以后再跟大家分享了。其实2个视频很简单，跟大家说一下。有一个视频，可能你们在微信里面都看得到。我们香港人看的时候，心里真的很感动。有一位老人家，都应该是80岁左右了，他的老伴。 已经是植物人，之前2天才发出来。因为我们香港人不习惯玩着微信，但我收到了，我觉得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因为爱无处不在。
可能就在你的身旁，所以这个微信可能你们搜寻都可以搜得到。那个老人家背着他的老伴，他根本不会走，就一条带子拉着他，每天在自己的小区里面散步散步散步。他的太太已经问他叫他都不知道这是真的眼睛，但是这个老人他本身已经做得到最伟大的爱，爱自己，因为他有好的身体，所以他能够有强壮的身躯背起他的太太一步一步的走。还有一个爱，就是在一个海边一个小渔船，在泥土淋漓中有两个老人家，但其中一个下陷进去了，因为烂泥巴了，而老人家无法抽身出来，旁边有一个女士，可能是他的家人，怎么抽也抽不到。突然从海边有一个男士从那个小舢板里面走过来，他走过来用尽自己的力把那个人抽出来，抽出来抽出来，越用力越下陷，怎么办呢？如果是你，你会怎么做？很多人可能就放弃了，可能就叫其他人来帮忙。但是我看到这个视频，我非常的感动，值得让大家分享，跟大家分享。这个男性因为很模糊，这个视频是真人真事，他自己走在这个男士下线的老婆的前面，自己踩进去，让那个老婆从他身上爬上来，感不感人呐？我们要不要为这个老人付出的爱而鼓掌？所以爱是无处不在，我们要把爱的事业、爱的做得好，首先要把我们的精神灵魂管好。你做到了，所有都可以做得到。下面最后我最后的分享，我们身旁家里周边很多朋友，很多都已经可能准备奔向60，对不对？也有的已经步入60以上。在这个范围里面，我们应该说，因为我们有知识，我们有能力，我们有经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高寿的年龄，还是青年期啊？今天早上说还是青年期，我们不用为家里的操心，不用为孩子读书而操心，我们在这个年代应该是欢乐的高贵起床。所以只要把自己的心态管理好，自己的行为做得到，你有端正的心态，你有能力有精神，你每天都不会有忧郁，你都会更轻松快乐。我们乐活的口号可以让大家记起：到70岁一个不少，80岁尽量都不少，90岁越多越好。我希望大家，也祝大家每天神采飞扬，永远充满欢乐年轻的心态。谢谢。谢谢谢谢丽娜理事长，充满爱的理事长啊！再次掌声感谢，感谢警察，谢谢。啊，关于爱的分享。好，那么我们继续下午的演讲，接下来上场的呢是台湾台中荣民总医院医学动物试验中心负责人邱云宗教授啊，跟我们分享的题目是水果酵素抑制过敏性肺炎之功能性验证啊，有请，有请。
动物试验是有效素功能性的这个验证。早上呢，这个七小龙的经理事长有提到，未来的这个保健的市场就非基本面可能比医疗来的更大。那保健的市场，其中保健品是一个保健食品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部分。所以但是这个保健品啊，尤其早上我习总事长也讲过，他健康检查发现到他肝脏比以前更好，他可能忘了讲，这是因为吃生有酵素，所以他喝酒现在酒量越来越好啊，这个部分。但是他这是自己的感觉啊，我相信很多人也有自己的感觉，所以如果没有一些科学的依据的话，那我们只能说是自我感觉良好。但很多人感觉良好的话，代表这个东西呢，有它的真的有它的这个功能性。但是所以我们一定要用科学的方法，怎么样去证明啊这些东西呢，确实有它的功能性的存在。所以呢我就利用习董事长跟我们一个合作，目前我当然就职在这个没有那个习董事长跟我们签了一个合约啊，就是这个产官协的这个合约呢，我们来做了这个水果酵素的功能性的验证。当然我们为什么选发炎，发炎呢是万病归宗于发炎。那肺炎这个部分呢因为现在肺炎的情形非常的多尤其是 PM2.5 啊，这个尘霾的影响，空气的污染这个随时随地的跟着我比如如果你说肝脏，我肝脏很好我喝酒酒量很好那最近喝了很多，我可以休息一下我可以几天有几个礼拜不喝，那让肝脏来休息，那肝脏的机能会恢复。但是如果尘霾空气不好的话，我们不能说停止呼吸三分钟或五分钟这个是没有办法，我们呼吸无定啊，一吸一出之间的就是我们的生命。但是空气也不好的话，尤其 PM2.5 这个东西呢，在空气里面非常的细，我们一吸到肺里面就会造成肺脏的这个发炎。那这个发炎呢，产生很多的发炎之处不只是在肺脏气管气喘还有这个肺气肿慢性呼吸道这种疾病以外甚至这个发炎也会影响到我们心血管疾病，尤其动脉硬化这个部分当然包括脑梗塞这个情形都是后续的。所以这个发炎随时随地这个当然我们虽然是养老协会，我们的身体呢不能够等到老的时候再来养生其实已经很晚。所以保健这个部分呢，当然老年呢这个慢性病可以很多，但是养生的部分呢越早做是越好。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些食品这个部分的水果酵素就是一个部分的，所以我们印证看看到底有没有这个部分，就是我们今天提到的一个地方。下一张，谢谢。直接用这个酵素来进行它的这个动物试验啊，下一张。那我们先做体外试验，所谓体外试验呢，就是细胞试验啊，来看看它抗发炎的这个功效的情况是怎么样。下一张。那这个抗发炎的这个方法呢，我们用细胞 Lac Cell 这个细胞来弄。
我们经过加热以后呢，它会产生这个HSP 啊，这个吸食的这个产生热解脱蛋白。那这热解脱蛋白呢，就造成发炎这情形。那我们就利用了这个平台来看体外试验的这个情形怎么样。那我们首先呢要看整个标准流程，我们制定一个标准的这个产生热解脱蛋白，而且是吸食这个热解脱蛋白的机器。我们设立好以后呢，我们分成这些组第一组呢正常这阴性对照组然后还有阳性对照组另外呢，我们有汉方酵素组还有这个抱歉，它这个太亮，是不是的？那包括我们的精液酵素组JAY 这个精液酵素组，还有这个市售酵素。外面卖的酵素我们就不吃，然后当然用水果吃来看，就我发现到确实我们的这个精液酵素呢，是有效果。那其中最好的呢，最明显的还是把我们的精液酵素呢跟汉方呢，就是我们的药食同源的这个萃取物的这个复方，跟这个酵素呢来做粉的来做的话。这个效果是最好，所以未来这也是一个方法。因为早上像余会长跟这个邢理事长提到，我们中国呢的中医呢非常的浩瀚，所以我们既然是食品，我们先用药食同源这一块来研究，是不是在添加进去以后会造成更好的这个功能啊？下一张。那做完这个体外试验以后呢，我们进行我们的动物试验。动物试验里面呢，我们最重要的要先把这个动物模型的模式来建构。我们用小老鼠来用吸入的方法，我们先用这个用这个气化让它吸入。那吸入之前呢，我们要让它自理啊，就用这个 OVA 是一个蛋白萃取的哈，从蛋里面萃取的蛋白，让它自理。自理以后呢，再用这个气化让它吸进去。这个吸进去以后呢，它就会开始产生肺炎。做好这个疾病肺炎动物模型做好以后呢，我就开始进行水果酵素的这个抑制发炎的这个功能性的这个试验。这是我们的整个实验设计啊。我们先治理了这个两个礼拜就是我把这个 OVA 的这个蛋白呢就互相注射加走心，让它治理吧，让身体先对这个 OVA 就是一个蛋白呢。过敏以后呢，开始呢第三周以后呢，我们连吸三天，我刚刚它用固化吸入进去以后呢，这个时候让它产生过敏以后产生肺炎，这个是我们整个的做出来的结果就把肺脏拿出来每正常组这个正常组的每一个两个当然我们一组是用十只我们拿两只出来，因为太多。这是吸了以后诱发第一天的肺脏这是第二天、第三天，因为第三天有整个肺脏的红红红的水肿，有肺炎这个部分的。当然这个常常是气管。我们开发出一个方法我们要看这是肉，那看它的组织切片，我们可以把整个肺脏的做成切片怎么看它组织下来的变化怎么样？这下来我们把每一个肺脏的，刚刚看到肺脏的，我们把它做成了这个切片每一个切片这样来看。那你看到叶红叶红的部分呢，代表它里面很多的炎症细胞在那边是占了叶嘛，要代表叶家的这个严重这个是在低位下，在被子下面，我们看到这些肺脏，我们切开来看每一个肺叶我们会看得很清楚。然后把它放大，这个框框里面就是我们放大的部分，放大我们图下正常的肺脏呢，里面是空空洞洞的它主要是装空气。那这个红红的呢，就是我们肺泡壁，肺泡壁里面有很多的肺微血管，所以它肺脏呢越干净就越空越白表示它是装空气，可以很好的呼吸。如果这个肺间隔呢很厚，代表它已经增生，已经产生肺炎。当然越厚的话，你交换氧气就越效果就越不好这是诱发组，我们看到诱发组以后呢，这个肺脏呢就很多，那旁边这个地方呢蓝色的就很多的炎症细胞，代表呢它的气管周围开始发炎，因为它又吸入进去的。所以同样的吸烟的朋友包括如果尘螨如果吸太多的话，你的肺脏慢慢的就会一直发炎，发炎到后面就纤维化，纤维化后面就硬化
啊，就走几步路就会气喘啊，这个部分是慢慢会有咳嗽的这个现象，这是我们的诱发肿啊，这是比较严重，看啊，蓝色这一大块炎症细胞啊，绕着血管跟气管在走，所以血管也在发炎，所以发炎的话最麻烦的就是冠状动脉硬化啊，还是动脉硬化，动脉硬化最重要的原因现在已经证实了，不是最重要的原因不是胆固醇或是这个高血脂，主要的问题是血管发炎，所以不要小看肺脏发炎啊，动一法圈全身，你全身的血管如果发炎的话，你得到动脉硬化的几率就很高，所以真正最大的来源就是尘螨在空气里面这个部分。所以怎么样来控制肺脏的发炎，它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啊，那这更加严重啊，各位看到这高危之下啊，这个肺炎，这是我们的疾病动物模式，我们把它建立好以后，很稳定以后呢，我们就开始来做啊这个整个的试验，我们水果酵素就是这样正常组啊，我们对照组就是不吃水果酵素啊，我们有汉方啊酵素组跟酵素组，单是水果酵素啊，这个来做一个比较，啊，这是正常组，啊，这是正常组，啊，这个对照组，这个汉方酵素组，啊，这个是也是酵素组。我们来看正常组啊，它的肺脏很干净，啊，对照组各位看，就是没有吃水果酵素啊，以后呢，我们诱发以后呢，你可以看到整个的啊肺脏呢，整个都已经被炎症细胞啊，还有这个水肿粒呢，整个充满啊，肺泡壁几乎都，所以这个时候就会非常的喘啊，老鼠也是一样。啊，这是对照组。那我们是当时酵素的话，我们可以让它空腔就跑出来，就比较没那么严重，但是还是一样，会有这个发炎的这个现象。我们再来看高配一点，还是有这个发炎现象，但是它比没有吃水果酵素，啊，的发炎就比较轻微。所以这样初步我们从这个病理学来看的话，啊，确实呢，水果酵素呢，它有这个抗发炎的这个一些抑制肺脏发炎的这个情形。那我们再看一个汉方酵素组，也就是说我把药食同源的这个中药呢，跟药食同源的复方呢，跟我们的水果酵素粉合以后呢，再来喂它以后呢，可以看到啊，确实呢啊是效果最好，你看到它整个的效果呢啊。那我们再看最后一张呢，四个做比较以后，各位可以看得更清楚啊。你看正常对照组最空啊，那对照组呢啊几乎都塞满。汉方酵素的效果有效，这是我们初步的这个试验。我们再下来，这是病理的试验。再下来呢，我们会做更多的分子异型定量的测试啊。我们会做原因球蛋白的浓度，现在正在做。因为这个计划呢，是我们试验一号来签啊，到年底啊，所以现目前呢还在进行。那当然，我们做脾脏细胞分离以后，看它的这个对免疫的调节啊，水果酵素调节怎么样？另外，对于热解脱蛋白，还有发炎细胞激素。发炎细胞激素，尤其在 TFR 肿瘤坏死因子啊，还有来自 IL-1 贝塔啊，还有干扰素，比如 IL-gamma、IL-10、IL-6 这几个呢重要的这个发炎激素呢，我们做定量分析，来比较啊这四组里面的这个情形，也更加的印证呢，这个确实对肺炎啊有抑制的这个情形。当然我们也看，当然就对中枢神经的吞噬能力。就是细胞免疫的这一方面呢，我们也会做深入的研究，看看水果酵素这个部分。那这是我们的一个平台，啊，当然可以验证，除了水果酵素以外，包括中药啊，这个其他的我们的保健食品也是一样。啊，当然我们也有建立肝炎的，还有这个动脉硬化的啊这些东西。好，谢谢各位啊。那因为时间关系，可以我这边有我的微信啊，这个号码。13418-2016，有什么问题，我们用微信我来联系，可以吗？谢谢各位。好，谢谢邱教授。好，我们继续进行演讲。接下来上场的是北京龙凤呈祥医院管理公司联合创始人兼首席运营官刘清丽先生啊，上台和大家分享互联网与养老产业啊，掌声欢迎刘先生，刘总。
宾、各位领导，尊敬的刘晓明会长，感谢大会主办方邀请啊。今天我从后两个角度啊，今天我看我们全天都大家比较疲劳啊，有最后一个发言，所以希望从互联网的角度讲互联网加这个时代，结合养老产业这块一些创新吧，一些发展的一些想法，包括整个国内外养老一些趋势，大概的一个解读。所以就希望从我个人的工作履历的角度，因为我原来在新浪做多年的互联网平台，包括社交媒体应用这块，另外一个也是结合我在我的医学专业，那希望通过我医疗和互联网两个方面结合的角度，能给大家梳理一下整个互联网加时代养老产业的发展，给大家提供一些建议和参考。我们看下一个。我们知道，在全国两会的时候啊，国务院总理李克强曾经提出互联网加这个概念。那么最近几年整个互联网的发展如火如荼，各个行业领域纷纷接入互联网。我虽然标题写叫互联网加养老产业，但是呢，更多的从我个人角度来说，都是某一行业领域接入互联网。所以呢，我们今天给大家讲的主题分四个方面啊，一个是互联网加这个背景大的环境，另外呢讲互联网加养老的概述，让大家了解互联网加养老是什么回事。第三个讲养老的后续的服务的载体是什么，如何实现养老，解决一些需求。那么请今天从四个方面来简单讲一下啊。我们互联网加刚才讲互联网加这个行动计划，这是我们最近刚刚在全国十八大之后提出互联网加行动计划，在互联网加那个概念进行延伸。那么互联网加这块我刚才已经介绍了，是更多是什么产业的融合，通过互联网的平台作为工具来搭建一个新的一个契机，更多是什么帮助传统行业进行改革改造升级，进行什么它是一个市场。所以呢，不要把互联网看成一个神话啊，不要把互联网看成神话。互联网加呢，它更多是通过对大数据，对中国老年人的生活习惯进行挖掘，我们的大数据挖掘，通过线上线下为老年人提供丰富的养老服务的一种做法。所以正是这个养老产业对李克强总理提出就政府工作报告里提出互联网加行动计划一个有力的探索。我们看国内养老现状，现在呢，国内整个养老这块分两部分啊，一部分属于我们常规的这种叫家庭的一个子女养老啊，通过子女赡养老人。但是现在呢，你知道到80后以后啊，一个孩儿比较多，所以这种421模式，传统的421道金塔这种子女养老模式，造成中青年的压力非常大啊。那但是呢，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我们现在社会上开始推崇的就是养老院。我们在美国、在西方等其他一些国家，亚洲一些其他一些国家呢，都开始推养老院了。我们国内也有，但是呢，这种养老院的模式和我们中国传统观念比较冲突。好多人觉得哟，我自己干得很好，有钱有势的，我为什么让我父母去养老院呢？我觉得丢人，不好意思。所以呢，它容易造成这种养老院模式很好，但是呢，它也容易造成什么老人对家庭这种感观念的这种丧失。那么看一下国外养老，国外养老会有四个方面，一个是家庭养老，就是老人在家庭里居住，这个时候呢，由血缘关系的家庭家属成员对老人提供赡养这种服务的养老模式，这比较常见的。另外呢，就是我们常说的居家养老，居家养老是老人居在家中，这个时候呢，由社会组织机构提供养老的这种服务方式。第三个就是我们现在大家常谈，今天大会上有机构养老分会，特别谈的机构养老。将老人集中在专门的一个养老机构中养老的模式，就老人出来了，不在家里了。最后一个是我们现在常说的这种 DIY， 就是自助的社区养老养老社区。那么网络化养老的概念是什么呢？跟大家讲互联网加，我们看网络化养老，网络化养老是利用社区信息化构建一个统一的养老服务平台。那么为养老的融合家庭养老、机构养老、社区养老，包括政府、事业单位、社会团体、基金、一些民办的非那些企业单位、邻里社区志愿者等等乃至老人自身在内的各种为老人提供服务的资源
啊，创建一种新的养老模式，啊，为老年人提供真实需要的服务，我们是这种真实需要服务。那么国家推出养老政策啊，我们在国务院呢印发了关于加快养老服务业的一个若干意见啊，对加快养老服务业进行了细。